很多人问我，身为一个拥有3个侄子女的阿姨，在台湾4月10号儿童节长假是怎么活下来的？答案就在这座正在冲击的气球城堡里。这不是玩具，这是我身为阿姨最后的倔强。阿姨，我拼啦！把城堡打满气，是我今天唯一的体力劳动。看着这群孩子尖叫、翻滚、疯狂跳跃，我知道我的任务完成了。只要他们不出这个城堡，这个世界就是我的。大人也有自己的战场。儿童节那是属于大儿童的麻将节，没有什么比洗牌声更能疗愈阿姨的心的。阿姨的快乐就这么简单。如果有，那就是接下来的这一餐。欢迎来到南台湾的灵魂角落，丹丹汉堡，这是在地人才懂快乐哦。这碗铺满肉松的五谷瘦肉粥，是中西合并的奇迹呀！酥脆多汁的炸鸡腿，还有经典的炸鸡汉堡，全是我的最爱。但我的真爱永远是这碗刺肉面线羹，滑顺的面线搭配咸甜适中的口感。一定要加上这包辣椒酱，灵魂瞬间被唤醒啊！最后再来一条超长热狗，热狗长到天边，这才是成人专属的儿童套餐。狂欢的尾声，阿姨还要变成甜点师。现烤的鸡蛋仔，外酥内软，蛋香四溢。看着小孩吃得满脸渣渣，我也算对得起神仙阿姨这个称号啦。玩着电动，吃着点心，快乐的时光总是要收尾的。最后的重头戏，全家小孩人肉泄气法。看着这群电力放尽的捣蛋鬼压在上面，今年的儿童节，阿姨我圆满收工。阿姨，明年见。